埋线完听到咔嚓一声，其实它是一个很常见的现象，它不是线断的。我跟你说，线断的声音是啪一声，就很像绷紧的弦断开那种声音，你会听到非常明显的声音，而且你会很明显就看到脸就掉下来。所以如果你的脸没有马上就松一节下来，那其实不是线断掉。线的结构，大家以为它是一条线，但是其实线上面有很多小倒钩，把你的组织抓住的原理。你只有一根平滑的线，它是抓不住任何东西，所以基本上它那个线上面都有各种倒钩，去把你的组织拎住，这样它才能够做提升。当你的倒钩滑动一格的时候，所有的倒钩会一起发出一个声音，咔嚓一声，那种东西是线移动的声音。它从它原来固定的位置移动了一格，它有没有断掉？没断掉。有没有滑脱？通常是没滑脱。当听到这种声音的时候，通常都是在做伸展动作的时候，比如说张嘴打呼欠，或者是吃东西很用力，各种在做牵拉线的动作，线因为拉力太大，超过它的抓力，它就会咔嚓移动一格。因为它的移动一格是上面所有的钩子都移动一格，所以你会听到很明显的咔嚓一声那个声音，但是它是正常现象，就是提醒你动作别做这么大。线的经验我是比较丰富的，有机会的话可以帮大家提供我的经验，5愿修脸，让你不再羞脸。